了，没声音了。它用的这个螺丝呢，它不是那种铝合金螺丝啊，这个是外面带罩子的，这 Blocks 的，里面还是钢的，所以螺丝的强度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其实这是一个很常见的现象啊，特别是出现在就是你改了刹车，用了锻造的合头，再改了一个锻造的轮毂，出现这个情况的概率高达90%。那很多时候呢，就是你的轮毂上面的这个安装螺丝的这个面可能是球面的，但是你装了锥口的螺丝，或者是锥口的轮毂装了球面螺丝，那你的这个轮毂跟这上面的轴头结合不够，那可能会导致问题。那我们判断一下，它这个车不是螺丝的问题。那之前给它改刹车人抹了这个囤积润滑油，这个润滑油可能跑到这个合头边上了，就导致这里的摩擦力降低。然后再看轮毂的背后，那这些黑色的点呢，其实都是这个润滑油，黄黄的、黑黑的，它变成油泥之后呢，就会降低这个面和这个面的咬合力。那我们的轮毂螺丝打扭矩不是靠这5个螺丝固定的，5个螺丝只是把它压上去，那你主要还是靠轮毂跟合头的这个摩擦力去抓住。所以我们要解决这些问题，就是把这里清理干净，把这上面的这些油泥啊给它抛掉，然后把这上面的润滑油给它抛掉。那现在重新处理完之后，我们再装车试一下。没声音了，你可以带点方向，带点方向。你看路啊，我就不看路了。来打方向试一下。好了，没声音了，解决了，还行吧，专业吧。